在左边啊，左边的区域，然后另外在右边的。那我们讲过嘛，如果是不能动的话，生看法对。然后上次解出来，我们得了这个解。
他直接判断他的同意。那么看，所以这结论是什么？好，那我们来讨论，我们来讨论这个问题啊。这结论告诉什么问题？这也是全款式，好，全部买这边去了。穿有没有穿过？我没有穿过啊。布衣知道了没有？这边有一个地方要提醒你们啊，我们这边是右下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会不会全款式？我们刚说是，如果这是到，这是到无限大，对不对啊？是全款式嘛？那我现在说这边不是到无限大，到这边降下来，就到高位，就这个区域而已，这样会不会全款式？不会哈、啊。那我们会讲到我们下面就会谈到这个问题。好，那这边可是串缀效应。啊，这是第四章，啊，对了，第四章第三节要讲内容。啊，这边我稍微跟您讲一下哈，就说，我底下我就先讲四第三节，我把第二节怎么样，第二节调到后面去，我先讲四至三。就是这个地方，啊，最重要，因为它连在一起，所以我把那个顺序对调啊。我先讲第三节，因为第三节跟我们刚的这题目什么样是连贯的嘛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就不是全款式了。知道为什么不是全款式？我们先讨论物理的哈。我先从物理观念来想哈，先物理观念来想，刚刚是全款式嘛，对不对哈？刚是这个情形，刚刚是全款式嘛，全部反射回去，对不对哈？我们来看一看哈，这个波函数是什么？这波函数是什么样波函数？这指数还是下降？我就画在这边了啊。好，是这个函数，只是还是下降函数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当到无限的时候，就全部降，这全部降了多少了？就降红点了。好，如果这个区域哈，如果是这种情形的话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区域比它下降的宽度大非常多的时候，也是全反射的，这也是全反射的。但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把这缩小，你猜这时候会什么样子？对，到这边有个降层点，没有降层点。当它没有降层点的时候，它继续往右怎么样？继续往右边跑了，这样清楚吗？把它继续往右边跑，那这叫串缀效应，叫串缀效应，也就是我们底下要第三节要讲的哈。那我先跟你讲这串缀效应的重要性了哈。串缀效应就是我们那个西藏那个丘尔培老师，啊，丘尔培老师他就要在做什么？做这方面实验，做这方面实验的，叫做。就是扫描隧道，啊，扫描隧道效应显那个显微镜，那这个显微镜它可以看出什么？它可以看出个别原子啊，啊，这一个表面啊，表面个别原子它可以看出来。那等一下，那这，你如果跟邱老师学的话，学做实验的话，就要用到我们现在要讲的第三节，用我们第三节要讲的那个什么呀？讲的结论。相信什么？老师，我特别强调了哈，也特别把这一节调到这边来啊。那我们现在就解这个问题了。我现在就解这个问题了哈。我
用的那个坐标啊，跟你书上不一样啊。我这边是从顶到，各位老师，我这边是上面跟你解释，就是我讲的这地方用的，我这边从零到一，我就这宽度，我们叫位置障碍啊，这种叫位置障碍。啊，叫位置障碍啊，说位置障碍这宽度，这宽度是 A， 你们书上是用二 A， 好，要记住好。我这边底下讲跟你们书上稍微有点不一样啊，我这边的宽度叫边缘宽度，障碍的宽度是 A， 啊，你们书上是用二 A 的，那它是从负 A 到 A 的，因为我这样比较后面。我谈到那个碳税效应的时候比较怎么样，观点比较清楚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分成三个区域，那三个区域都是常数位的。好，第一个区域，我们现在有三个区域，对不对啊？在这三个区域呢，都是常数位的。那第一个区域，这 S 小的第一个区域。那我们继续说，首先第一步要怎么样？把破坏值写出来。我们把破坏值写下来啊，该都会写吧。你告诉我好不好？破坏值怎么样 ？A， 然后怎么样 ？I K， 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我跟你讲过很多次了哈。那 K 是多少？对不对哈？是在左边的区域嘛，就是第一个区域嘛。我们看第二个区域。第二个区域这边啊，咱们现在看第二个区域破坏是什么？在这谁？在这个区域哈，能量是比位置要小，所以该怎么写？用哪个？卡巴还是 K？ 啊，用卡巴啊，对不对？这是用卡巴，然后就是只是含数负的卡巴 S 跟加什么加什么卡巴。那么看第三个区域，啊，这边我们上线，我们在前面那个地址哈，我们在前面那，我们把这一项怎么样设成零，对不对哈？因为在连线那个区域的话，这个延伸到无限大，但我们这边有没有延伸到无限大？没有。所以我们这项能不能去掉？这项没有这个物理理由可以去掉，这样清楚吗？啊，那我们看再看第三个区域，第三个区域就是S 打 A 的 ，A B 然后 C D 然后再出来怎么样？那么还是跟以前我们讨论一样，
如果没有，如果右边，如果政府生产，政府现在没有地址的来源的话，这项是多少？啊？啊，就是在右，政府现在没有地址来源这样啊？这些。所以我就怎样，我就把这一项怎么样，把这个擦掉了啊。那下一步该怎么做？啊，下一步要做什么？下一步要怎么做？啊，对，这边界条件了啊。那边界条就是要不管是连续嘛啊，然后地支为分也要怎么样？要连续哈，通常第四回连续我叫什么叫可微分的，应该我想你都已经都学过吧啊，第一次连续我叫可微分的，这是第一个哈，在第四点先等你们边界条件啊，有两个哈，一个是不还是要连续嘛，对。所以也是同意的。啊，对，不管是要连续，对不对哈？那是告诉你什么？这边把 A 加 B 要怎么样？等多少？等这边的 H 再乘以对 C 加 B。对对啊，那再过来呢？得跟学过。我换个补充的哈，我以前是讲什么呀？以前讲是地势维度要连续的，对哈。啊，那你地势维度要连，可以讲可以怎么讲？要可微分的。啊，得跟学过啊。啊，我选这句话怎么说？地势维度要连续的。那这样告诉我什么？告诉我 IK 好，然后 A 点 B 等于多少？等右边的库的卡板多少？库的卡板 C， 然后叫 B 啊，那这是意思的，这一项微分是库的卡板嘛？这一项微分多少？卡板啊，对吧？卡板平均值。那么，我们再看在 S 等于 A， 啊 ，S 等于 A 这个啊，这定的第二个边界条件，一样哈，就是连续告诉我们方向，告诉我们 C， 然后的卡卡 A， 对不对哈？加上 D 的等于多少？等于一。那下一步是可微分哈，可微分，可微分我就不用再写这个了哈。可微分告诉我们怎么样？微分负的卡卡啊 ，C， 然后负的卡卡 A 加上卡卡 D， 好，这是左边哈，右边呢 ？I 微分哈 ，I K 多少？然后，所以我们有几个式子，我们有四个的立方式，有几个未知数，
这几个。对啊，如果算 A 的话是五个的，如果不调 A 是吗 ？A 是第十来点嘛，第十来我们把它当做什么样？你把它当做什么？当做已知的，这样会的吗？好、哦，所以如果 A 当做已知的话，有几个未知数？就四个未知数，所以我们有四个联立方程式，有四个未知数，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把它解出来。那这解法我想应该都会吧？不是因为这边比较复杂，有四个，所以你不用解，我先帮你解出来。这种事，我们手把那个地方把它解哈，把那个这个四个联立方程式把它解出来哈。你们可以自己校对了啊，可以自己校对看。只是说比较麻烦，那我想都应该会解的。那这个题目哈，这个题目我们需要知道什么？我们需要知道是穿透系数。我就是说从这一边哈穿透到右边哈，从左边区域穿透到右边区域的怎么样穿透系数？那穿透系数我还在这边，因为我们有三个区域嘛哈，所以穿透系数是这样定义的。分子的怎么样 ？X 大 A 的区域，好，在这个区域。分母呢是在这个区域的通量，这个 X 方向的通量，所以这等于什么？等于 n 啊，然后来一个一平方。好，那把左边这个带进来。把这个带进来，好，那我们得到这个结论。好，这是我们得到的，说你把这一平方绝对低的绝对等于平方除以 A 的绝对等于平方，这应该自己会算哈，算出来结果是这。然后在应用的时候哈，我们真正在应用的时候，我们是在这个范围哈。啊，如果卡法乘上 A 大很多的时候，我们这次的可以省略。这是个，当时在这条件下的话，这一项可以怎么样？在这条件下，这一项可以怎么样？等于被省略掉了啊，这也被省略掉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我们得到，就得到这结论。如果将我现在 A 这边啊，把它换成二 A， 如果 A 换成二 A 的话，就变成多少？四倍的啊，负的四倍卡卡 A， 那这就是你们书上那个四，啊，就你们书上啊。第四章三十六四缺四，就是这公式。比如说它用的是 2A， 我用的是 A，A 是怎么样？还是 A 告诉你 A 是什么 ？A 是未等张开的什么？的宽度。那你书上的 A 未等张开宽度是 2A， 不是 A， 这样清楚吗？哦，要注意啊，你们书上的未等张开的宽度是 2A， 我这边用的是 A。哦，所以你把这边 A 换成 2A 的话，就是你书上式。啊，这样你知道书上式怎么来的哈？我们看哈，这个系数哈，这卡牌 A 对不对哈？卡牌 A 就是，你
这绝对告诉你什么意思，或者穿透叙事跟 A 跟着棍渣的宽度产生关系， A 和 A 是这个宽度嘛，棍渣的宽度，对，这结论告诉你什么，告诉我们说穿透叙事跟什么有关，跟棍渣的宽度有关，宽度越宽的话它是成什么关系，从指数还是下降，也换句话说，那我们你们都学过指数函数有什么样的特性，指数对，应该指数函数下降，指数函数下降的函数对，指数函数下降这个函数有什么特性，都学过啊，指数函数下降嘛，比正和比任何 A 的 N 次方的下降更怎么样，更快，也就是说指数函数下降非常快的函数，相信什么，它比正比正都下降都快，比正下降都要快，相信这样子啊，这是但高斯函数比它下降更快，高斯比它下降更快，不过我们都知道这是下降很快函数，这个原因哈，也就是什么样，就是穿越那个叫隧道效应啊，的对场扫描隧道效应显微技术的它的基本。等一下我跟你讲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这个哈、啊？对，那我们先这是这个啊，再管踏板，踏板什么意思？踏板是什么？我们有两个因素嘛，一个是 A 嘛 ，A 是对的障碍嘛。它的宽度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踏板，你看踏板不有意思吗？啊，对，这是布罗动力，还记不记得？啊，这个能量相对微点的怎么样？这间隔，这间隔，这个间隔。对不对嘛？这就能见的，那成了 H 八，应该随后就是，好、哦，换句话说就是，好、哦，就是他把平方再乘上这系数，就是动作的动能嘛，本部的动能嘛。这边有个括号啊，这告诉我什么意思？你能量离开最高点越深的话，穿透系数就越怎么样？就越小，而且从什么关系？从指数函数关系。也就是说，当你能量离开它越远的时候，就怎么样？穿透系数降得非常快。这样清楚吗？好，所以你如果一太深的话，就根本怎么样，根本不能穿透了。我们有两个因素哈，我们要有两个，一个是位能障碍的宽度，啊 ，A 是位能障碍的宽度，一个是怎么样？一个是能量离开什么样？离开位多深了、啊？深度哈，能量深度。就离开位置上的最高点的深度，越深的话它降下来的话，它当时从指数还是下降的、哦、所以一离开一点点就降得非常快，我们有两个因素决定穿透技术，这样清不清楚、然后在这我顺便跟你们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扫描隧道效应行为哈、啊？那跟我们现在所学的有什么关系的哈、啊？我画一个图哈、啊，我简单跟你介绍什么叫扫描隧道效应行为哈、啊。那这是那个我们系上那个邱亚平老师他在做实验的原理。那实验是这样子哈、啊，
这是我样品，你可以是金属，你可以啊，这是我样品，通常是半导体或者是一分一分一线表面啊。那这边有个探针，物针的哈。好，物针呢，我就在表面上从这边往这边移动，好，从左边往这边移动，好，然后再回来，然后再就是用扫描。我们常常用扫描，就是你们有没有曾经看过那个传真机？传真机它是用扫描的啊。对，那另外是那个电视也是用扫描。好，电视的原理哈，也是用扫描。其实你们学过示波学没有？应该说学过示波学，示波学也用扫描。好，原理是一样。那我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，我们的细节都不用讲了。那这是物针的哈，你们知道哈，我们如果把物针这种实验技术啊，它可以看到个别原子，那我们这一个原子多大？啊，一个原子多大？多大小？几个安松啊？几个安松？那我们来看物针，我们如果把物针放下的话，就这样，物针偏端的哈。这物质原子啊，物质是这样子的啊。那我先问你啊，为什么物质这么大，对不对哈？物质的尖端的哈，物质的尖端这么大，为什么可以鉴别到个别原子？这边有好几个原子，这宽度啊，物质的宽度有多少？有非常多原子，那为什么它可以鉴别到个别原子？这是示意图的哈，我画的一天就代表一个物的原子呢。物质是这么多原子，物质的尖端上是这么多原子。那我先问你们一句话：为什么这么大团的东西，它可以鉴别到个别原子？一般原子比物的原子要什么样？要小。物是很重的金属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它原子量。看，就是一个物质在底下，但是底下，所以物质原子蛮大的，但它为什么可以鉴别到一个安松，可以鉴别到那么小？为什么？啊？就哪些东西可以给我们回答？这么一团原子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可以鉴别，可以看到个别原子？为什么只有个别人他可以看出来？但这边有穿隧啊，只有穿隧电流，不是只有尖端而已啊。这边就有穿隧电流啊。为什么？这个系数啊，这指数函数啊，指数函数告诉你说，这里到这里跟这里到这里。那电流穿穿电流会怎么样？会差很多了。讲清楚没？为什么差很多？因为这是指数函数。讲清楚没有？好，所以为什么跟你讲这个？也就是说，为什么我们可以利用穿隧效应？穿隧效应可以鉴别到个别原子，就是因为怎么样？这个原子跟这个原子，它穿透系数怎么样？差非常多了。虽然距离上差很小，对不对？但因为它的指数函数下降。小小讲一次。